我是9年级的学姐，来自怎奈艺术学院的转学生 Kiki 徐佳琪。哎，有人帮我开门。哎，不用叫我老师，你们叫我 Kiki 或者叫我什么都可以。当时这个上身下来，然后你们要贴吗？啥？哇！那我得这样，就弄到背后。先贴上，美的。是吗？美的，歪了吗？真的，可以的。嘉宾一起演绎，希望。